打鼾与睡眠呼吸中止有更好的选择。Snooze 呼吸道矫正疗法。你一定经历过这样一个早晨：昏昏沉沉、迷茫、睡不饱，出现注意力不集中、注意力短暂，甚至愤怒，缺乏动力和敏锐的决策技巧，健忘和焦虑。打鼾与睡眠呼吸道阻塞是干扰睡眠品质的主要原因。睡眠期间打鼾通常是由于呼吸时空气通过狭窄或阻塞的气道时发出组织震动。如果打鼾伴有其他症状，例如频繁醒来、白天过度嗜睡或睡眠呼吸中止，这可能会对健康有严重的影响，尤其是呼吸暂停造成的缺氧容易诱发心脏血管疾病。一般对患有打鼾或睡眠呼吸中止的处理，分别有手术、止鼾牙套或是正压呼吸器。手术有容易复发的问题。止鼾牙套的功能是降下颚前以打开呼吸道，张大口呼吸，虽然增加呼吸的流量，但是吸入这些未经鼻腔过滤的空气，空气中的污染物质和过敏源可能会损害肺部健康。正压呼吸器作用原理为透过内建的空气马达提供一正压力的气流经面罩进入呼吸道，使呼吸道在睡眠期间维持通畅，但是有其不便利性。与众不同的是，Snooze 呼吸道矫正牙套根据正确的生理功能而设计。戴上牙套后，嘴唇轻轻接触，宜将舌头保持在向前向上的位置，以防止它在睡眠期间塌陷造成气道阻塞。2. 将下颌稍微向前，有助于打开气道。3. 增加上下颌的垂直高度，降低睡眠时阻塞的风险。戴上 Snooze 呼吸矫正牙套后，从影片可以看到鼻呼吸的流量增加，呼吸变长而缓的深层的呼吸，让更多氧气进入血流，使血氧浓度增加。根据我们的研究显示，戴上 Snooze 牙套 CBCT 的影像显示截面积增加有效打开呼吸道，尤其鼻咽区增加最为明显，这也是为石魔戴上 Snooze 牙套呼吸更通畅的原因。Snooze 呼吸道矫正牙套配合肌肉功能训练，强化呼吸相关的肌肉功能，恢复鼻呼吸后，打鼾与睡眠呼吸中止症问题迎刃而解。Snooze 睡安治牙套和一般以处理症状为主的止鼾器或是正压呼吸器相比， Snooze 牙套从源头解决呼吸道问题，恢复正常鼻呼吸功能，可以全面性解决因口呼吸造成的鼻子过敏、气喘和异位性皮肤炎。如果您患有血心管疾病，建议您检查是否有睡眠呼吸障碍。如果有下面的困扰，建议您检查是否有睡眠呼吸障碍：一白天感觉非常疲倦，无法保持清醒和专注；2夜间可能会多次醒来，尤其是在呼吸暂停后；3夜间口前，可能需要频繁饮水；4难以入睡或保持睡眠状态；5可能会出现早晨头痛；6注意力不集中，记忆力减退；7易怒或焦虑；8夜间可能出现呼吸急促、喘息或窒息感；9性功能障碍。睡安治 Snooze 呼吸矫正牙套以治疗口呼吸、强化鼻呼吸的独特功能，具有防止过敏源造成呼吸道肿大引发的塌陷所造成的打鼾和睡眠呼吸暂停症。预防是最好的治疗，不要忽略打鼾与睡眠呼吸暂停对健康的影响。Snooze 呼吸道矫正疗法让您拥有持久、稳定、优质的睡眠，是维护健康最好的选择。